因为昆城一直在医院为我撑着，这就是我坚强的理由。4月8日晚间，李昆城因大肠癌转移病逝，享受66岁。携手十年的爷孙恋被迫告终，为亡人林敬恩始终没有松开手，一路陪伴在他身边。林敬恩受中天新闻独家专访，谈心路历程。所以，最后一次你有印象老师跟你说话是说什么吗？就是因为他现在不太能发声了。就是我最痛心的3月9号春天来的那一天，因为那天其实有其他家人陪伴嘛，然后他最后跟我说，我私下有话要跟你聊，不要拖，这里就现在马上。但是那天家人其实让他说太多话，让他有点累，医生旁边也要治疗，也在就是真的时间太久了，也需要让他休息，然后我也只能离开。那天没办法让他继续跟我说话，因为真的会客时间也超过太久了。然后我觉得那天就很怪，我就走出医院，然后在医院旁边散步了1小时，就是一直没有离开那附近。然后我就觉得我会永远听不到他说那句话，他要跟我讲的话。因为昆城一直在医院为我撑着，这就是我坚强的理由。9月底，我有点觉得心疼他，为我这么受苦。然后我就跟他说：“你是对不起，我是你的包袱。”对。然后他就说：“你不是我的包袱，你就是我，我就是你。”对。所以到今天一样，你就是我，我就是你，所以就是他留给我的美好永远放在心里，这是他带给我的。所以我不会觉得说这段感情让我就是我没有获得什么，我就是得到的是超级多，这是我人生的成长，他给我的真的太多了。我可以问一下，如果早知道这么辛苦，还是你一开始就知道会这么辛苦，你还是会选择这段感情吗？会啊。真的很辛苦哎。有很辛苦吗？不是，走过来就不辛苦了，而且你获得的又更多啊。而且你得到快乐真的是，我们这十年来没有不快乐过啊。啊，这几个月确实辛苦是辛苦，但是得到的又很多啊。我会想要谢谢一路以来支持相信我们的人，然后关心我们的人，然后其实对他们很抱歉的是，我这几年这十年我其实都在努力让我自己成长，然后度过那些比如说讨厌我们的人。对，我要怎么去学习面对那些讨厌我的人，这是我这十年来我觉得我心里要度过的坎，尤其那些讨厌我的人很多很多很多。反正就是很谢谢他们的关心，很支持，很相信着我们，然后很抱歉我没有好好的回应他们，因为我自己在努力的成长。对，然后我很爱他们这样，然后对不起，在10年后告诉你们这个坏消息。也不坏啊，真的不坏，因为他带给我们的美好太多了，真的不坏。